近日，歌手萧敬腾在个人社交平台分享出与未婚妻林有慧最新度假动态，晒出的两人剪影虽说看不清楚他和林有慧的五官，但萧敬腾甜蜜附文说：“我自己画吧。”俏皮的文字中透着满满好心情。据悉，林有慧是萧敬腾经纪人，比萧敬腾大13岁。6月底，萧敬腾正式公开与林有慧恋情，并透露已经向她求婚成功。而在此之前，他们就多次被曝恋爱。不过，考虑到男方事业，林有慧不肯让其公开。自从公开与林有慧关系后，萧敬腾丝毫不掩饰对她的爱意，带着林有慧一起拍情人节大片。前几日还分享出与林有慧在法国度假照。林有慧虽说已经50岁，依旧选择素颜示人，不畏将最真实状态呈现在镜头前。萧敬腾还在某社交平台账号简介写了17次“我爱林有慧”，原因是从林有慧成为他经纪人到相恋，再到现在，他们已经在一起17年。细节之